是飘零。我在老家斗过厮守，我去过县城，我就想看一眼上海长么子样。我就是害怕，我怕我死掉了，死掉了什么都没有。金三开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。一个人一个名，家里派位早就立好了。是个什么？李良心的话，丈夫徐国是为情死。太后，太后，我干！走，你妈妈。The Japanese are approaching from the north. It's beginning. 我们要参军，跑不过去吧？刀子心软，愿意死，你们都给给交接了。八十八师的弟兄们，因为有你们，上海还在。我们中国还有希望。不收了！王老师，我们打！不要命了！疯狂了！这些孩子，个个都是爹娘生的。欲知吾妻哀见，主子张大承认，仍宜当军刃，为父报仇，为国尽忠为义，让我子孙后代再不受此屈辱。